由于我从来没去过海边，所以我非常想去海边。你们就带我去海边，我非常的期待。大家好，自从我们上一次徒步完以后，已经有将近2个月了。对呀、上次我们还是寒假，是吧？是的，过年的边上。上次爬完雪山的感受怎么样？很难。有史以来最难是吧？嗯，其实我们清明节的时候有去过张家界、去天门山，然后去坐到那边的缆车。但是呢，因为带着家长、带着我们爸爸妈妈还有姐姐姐夫去的，所以的话人很多，就没有单独拍视频出来。这一次呢，5·1我们是准备重新去走一条线路，是那个深圳的那个什么对，东西冲，还有一个麦理浩径。一个是香港的东西冲，还有一个是香港的麦理浩径。东西冲呢属于轻装，一日往返；麦理浩径呢走的是1、2段，重装。对，重装。走第一条是走几个小时，在海边扎营，会有野猪。对，好，现在给你看一下这边的风景，你看，这里是深圳这是户外必打卡东西冲，海岸看不？线穿越路很线，好看。也被国家地理嘿嘿，是不是杂志评跟你为之前看到的风景都完全不一样，是不是？中国最美是的10大徒步路线这个是麦理浩径，那这是破边洲，到时候我们就从这里的徒步起点，没有，就这张，这个是麦理浩径的，都是重装的。太好看了。你看，之前我跟小姨是不是去过麦理浩径？因为小朋友之前他没有去看过海，他自己也想去看海，之前也看过山川，看过雪山，结果这一次我们就直接冲香港，带他去海边玩一下。我这一次带你去走的是一条比较轻松的路线，是可以看海的路线。这次出行有什么感想？我觉得那扬州徒步路线非常简单。由于我从来没去过海边，所以我非常想去海边。你们就带我去海边，我非常的期待，好吧？也非常的良心。终于不约他。终于不是虐你的路线了是吧？终于是好好带你去玩一次了是吧？因为风景还是很好看的，确实香港的人文环境还是非常不错的，生态也特别好。其实还是我们去徒步是见识更多不一样的风景才有意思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也不是说一定要通过徒步去虐你，而是说想让你看到更多的可能性，或者更多的我们祖国的山川河流，是不是？你看中国这么大，900多个平方公里，对不对？约96平方千米。96吗好没960 ？960吗？是960啊？ 960万吧？好像也对。是不是？你看中国这么大，你总要多去看一些地方，对不对？就看的地方越多，对于你以后的世界观的形成就会更加的完整完善。可以多去看一看，没有坏处的，好不好？保持每一次期待的心，探索就可以了。有意义。好，现在我们行程已经定了，5月1号开始走，期待我们在路上相遇。好一见，拜拜。拜拜。